你要去分享，你要去有办法，然后影响到别人。我相信我们这边每一个人都有办法影响到其他的人。也许，因为你知道神的方法就是这样子，他好像愿意，好像回到他的宝座，而把他的工作分配给他的门徒，就是我们。在我们的生命里面，一定有一些时候，或是有些人是只有我们可以碰得到的。奉耶稣的名，不管你现在在什么样的阶段，或是怎么样的一个环境里面，你要了解到是神把你放在那里。奉耶稣的名，哈利路亚。所以，当你开始了解到你的使命，你会更清楚，而且更渴望去分享，知道全部。我们都不希望分享到错的，一些不正确的，因为如果是错的教导，其实它是会害到人。因为奉耶稣的名，我们都不希望这个教会有错的教导。奉耶稣，所以为什么我们在上这些课的时候，都要从圣经来？我们每一个观点都是从圣经而来，不是从一些书或是一些人的意见而来。奉耶稣的名，奉耶稣的名。那关于我们的生命这种课程或这种题目更是重要的，所以要很小心的。那刚才我们有提到关于什么是恩典，那而且恩典跟行为的关系，所以我们提到人不能够好像因为自己的好行为去得到神的恩典，神是白白的给你。而人有选择的权利，选择去接受，或选择去拒绝神的恩典。Amen。那所以我们说恩典，它其实不在乎我们的背景，不管你是从什么地方出生的，不管你过去做过什么，不管你的背景是怎么样，恩典它不会偏待人。奉耶稣的名，圣经上说它是白白的赐给，可是你要考虑到，白白的赐给我们，他不希望我们白白的浪费。现在你说我们不能够徒受神的恩典，所以在提多书第2章第11到第13节，提多书第2章第11到第13节，这边他说神就众人的恩典已显明出来，要教训我们除去不敬虔的心，而世俗的情欲，在今世自守公义，敬虔度日。奉耶稣的名，那我们来等候，还是要等候那一天。奉耶稣的名，所以这是一段不短的时间。我们必须要从神的角度来看我们的救恩，而且来保护我们的救恩，保护神给我们的恩典。奉耶稣的名。那我们说恩典，它不是好像赐给我们，让我们有点可以去浪费。在罗马书第6章第一节，他也这样讲，他说：这样怎么说呢？我们人在最终好像叫恩典显多嘛，因为有些人他们会觉得台语叫做扔头轻棍，他会觉得好像他吃到了一个甜头，他会继续有点像是无止境的，觉得一直去尝试，觉得说他还可以继续得到。虽然神没有条件的会赐给你，可是这边保罗他还讲说，我们没有办法，我们不能够浪费神给我们的恩典。我们不能一直在罪中，好像每次都觉得说我们犯罪没有关系，神的恩典还是够我用的。虽然没有错，但是你要知道，在你的心已经是远离神，已经有了关系，你没有办法顺服，这样恩典是会离你越来越远，越来越远。所以我们说恩典，它好像是开一个机会的门，让我们可以到神的面前。可是如果你这样子在门那跳进来又跳出去，
一直跳来跳去，我觉得这个也是不对的，不能够一直在那边徘徊，一直在一个边缘里面游走，有点像是说你一直觉得这个东西明明不应该，你还一直去试，一直去试，这是不成熟的基督徒，而且你要了解到，我们这样子会影响到我们的见证，奉耶稣的名，Amen。那么说，恩典跟信心的关系是什么？在《使徒行传》第10章这边，彼得他有跟一些人分享关于他的见证。什么见证？彼得他到一个外邦人家里面去讲道传福音，他名叫哥尼流。在还没有去他家之前，彼得的心神硬了，他觉得这个福音不应该传给外邦人，外邦人不会接受。可是当他开始看到神也在这一家人身上所做的一切，他有一个感想，他说：“我可以看得出来，神是不偏待人，有没有？神是不偏待人的，神希望每个人都得救，可是人有权利选择接受或拒绝。我要再强调，人有权利选择接受或是拒绝，有没有？所以信心就是人接受神救恩的方法。神的恩典和人的信心是缺一不可的。神赐恩典，人会用信心去领受。一个是无条件的给予，一个是用感谢的心去领受。奉耶稣的名，哈利路亚，是双向的。Amen。神不会硬塞给你，神不会强迫你，一定要达到什么样的部分，这是你自己的决定，所以我们说，在希伯来书11章第6节，我们都认识这个经典。他说：“人非有信就不能得神的喜悦，因为到神面前来的人，必须信有神，而且信他会赏赐那寻求他的人。” Amen。重点是在这里，神会赏赐，神到现在还在给。可是对于我们人呢，我们人一定要有信心。如果不是信心，神再多的给，我们没有办法收到，就像很多人，也许他们在一个特别的聚会里面，他们被感动，可是如果他们没有办法相信神，他们没有办法从神收到，没有奉耶稣的名。所以我们说救恩是凭着恩典，可是是人的责任去接受从神而来的救恩。奉耶稣的名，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。所以有一个词，他说因信称义。什么是因信称义？很简单的解释，就是因着信被神称为义人。你们一定有个条件，因着什么东西？如果没有这个条件，圣经上说世界上没有一个义人，连一个都没有。有没有？因着信，我们被神称为义人。有没有？不是好像被这个世界的标准说你是一个很好的人，没有。法利赛人他们觉得他们好像凭着是这个世人看他们的样子，他们觉得他是一个义人，人不可能称自己是义人。奉耶稣的名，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，一定是从神的标准、神的眼光来看 ，Amen。所以我们才能说，如果你是一个义人，那恭喜你，义人祈祷所发的力量是大有功效的。而前提是你必须要先相信，而且被神称为是一个义人。奉耶稣的名，哈利路亚。那我们说信心有来源吗？有，耶稣是信心的来源。在希伯来书第12章第2节这么提到，耶稣是我们信心的创始成终。Amen。创始成终，他是首先的，他是末后的，他是开始，他是结束。实际上说是阿拉法，他是俄梅嘎。Amen。可有人开始有一个问题，到底
信心是不是与生俱来的？有没有想过，信心是不是与生俱来的？有没有？我们看一些经节，我们不用好像自己去解释，从经节里面我们来看一个答案。在罗马书第1章第19跟第20节。罗马书第1章第19跟第20节，这边提到什么？这边提到他说，神的事情，人所能知道的，原显明在人心里，因为神已经给他们显明。有没有？什么意思？第20节他说，自从造天地以来，神的永能和神性是明明可知的，虽是也不能见，但借着所造之物就可以晓得，叫人无可推诿。意思是什么？意思是也许你以前不认识这一位，以前不知道他的名字，不晓得他的名叫耶稣，可是你可以从受造之物，可以从你眼睛所看见的，你就知道有一位造物者，有一位神，他有权柄来掌控。Amen， 奉耶稣的名。意思是说，人没有个借口说，我以前从来没有听过，我家里面从来好像以前没有提过，因为本来从一些受造之物，人就有好像应该是有信心，相信有一位创造者。Amen， 奉耶稣的名，哈利路亚。所以你说的背景，你说你的环境，不是一个借口，不是一个借口。Amen。不是一个借口。当然，神愿意人人都悔改，也是每一位有悔改的机会。可是就是因为这样子，人如果选择去拒绝，人如果选择好像不信，明明看见，明明知道无可推诿的，人还是拒绝，那这样子就没有办法来到他身上。所以圣经说，被招的人多，被选上的人少，就是这样子。Amen。一个恩典是给每一个人，可是不见得每一个人都会有一个好的回应。所以我们说，每一个人都从神那里收到一个最初的信心。你问我说，到底是不是与生俱来的？神给我们每一个人与生俱来一些信心，是相信有一位神，有一位神。当然，你没有办法完全了解关于他的计划，可至少你没有好像有点拒绝。你知道有一位神在掌控你的生命，不晓得有没有时间你会忽然间对你的生命有一个疑问：到底我的明天是如何？到底是谁在控管？也许我现在好像很努力，我在工作，我在读书，可是到底有没有一位神在掌管我的生命？在你旁边的所有的人，他们有一样的问题，一样的疑问。神有给他们最初的信心，这个信心让他们先相信有一位神会为他们做。Amen。可借着一个方式，我们说更多的信心。罗马书第10章第17节，而信道是从听道而来的，听道是从基督的话而来的。Amen， 奉耶稣的名。你如何要收到更多的信心？唯有借着听到神话，奉耶稣的名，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。最初的信心有，可是还不太够。当然你会发现说，有很多的见证是他们也许在一个村庄里面，他们从来没有人到他们村庄里面去传福音，可对他们的心里面来讲，他们一直有个疑问：神让他们有机会，有些人他们可能找到一本圣经，他们开始念圣经，他们开始读，开始对里面更多的好奇，更多的疑问，更多的渴望。你们可是一定，如果你要得到信心，你必须要从神的话而来。奉耶稣的名，信道是从听道而来。你听见神的话，你
你才能够有更多的信心。接着听到神的话以及圣灵的工作，信心会增加，有没有奉耶稣的名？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。所以我们说，问题又来了，什么是信心？什么是信心？在英文里面，关于信心这个词，可能有好几个，叫做 belief， 有人说 faith， 信心，或是 trust， 信靠。也许这个词听起来好像都类似，可在希腊文这两个字我不太会念。感谢主，不是希腊人。它的意思包含什么？不只是了解，不只是知道，不是了解，它还包含顺服。这两个意思包含完全的认同神的启示，亲自向神降服，并因降服而产生的表现。看，它不是只是相信而已，不是只是知道而已。有些人说我信耶稣，我了解，我知道，可是他们有没有一个表现？真正的信心是要包含表现。有没有奉耶稣的名？所以他说，得救的信心是由3个部分组成：第一个知道、同意，还有行动。有没有？第一个，你必须要知道，听到，信从听到而来，必须要知道自己所相信的是什么。你们知道你相信的是什么？你们知道你所信的是谁 ？Amen。你开始知道，你开始了解，可是你必须要同意关于你所听到的是对的，是应该的 ，Amen。当你同意之后，一定要有行动，最后顺服是一个行动，顺服耶稣的话，顺服圣经的教导，完全的委身，跟他建立一个信靠的关系。所以从知道、同意到行动，这3个加起来才叫做信心。Amen。你不能只是停在中间，你不能只是鼓励一个人停在中间，你必须要鼓励他走到最后。他知道，你要鼓励他，你要同意，你要相信。他相信之后，你要鼓励，你要顺服。如果你真的相信的话，会有表现，你会照着他的话做。Amen， 奉耶稣，这才是真正的信心。奉耶稣的名，哈利路亚。那我们说，每个人他说我相信，可是真的效果不太一样，信心的程度，有些人相信的是不完全，有些人信心是没有效果。有一些例子，在马太福音第7章第21节，这么提到一个蛮可惜的情况。他说：“凡称呼我主啊、主啊的人，不能都进天国。为什么？他们不是有相信？他们说你是主啊，我敬拜你，可是他们不能进。为什么？因为唯独遵行我天父旨意的人才可以进去。Amen。一样，不能只是停在相信，你必须要遵行，必须要遵行。Amen。奉耶稣的名，哈利路亚。另外一个故事。”在《使徒行传》这么提到有一个人，他的名叫西门。保罗他在传福音的时候，好像有很多的神迹奇事发生。这个人西门，他本身也相信，因为圣经上说他也受洗。可是这个信心没有带来一个救恩，是因为他只停在那里。他开始想说，如果我有办法也得到一样的恩赐就好。所以他决定什么？他说：“我可不可以用钱来跟你们买？有没有？”所以你觉得这样子的相信够吗？不够。奉耶稣的名是不完全的。他们虽然有一点信心，可是没有完全。奉耶稣的名。最后一个例子，在雅各书第2章第19节，这边他说，魔鬼也相信。魔鬼也有信心的，他们也相信只有一位神，可是他们会有效果。
他们的信心会有效果。有没有？奉耶稣的名，奉耶稣的名。所以你要知道，信心有一些程度，你必须要完成，你必须要完成。所以信心跟顺服有一个不可分割的一个关系。刚才我们说一个经节，他说：“凡称我主啊主啊的，不能够都进天国，因为唯有遵行我旨意的，才可以进去。”另外一个经节，在约翰福音第14章第15节，这边他说：“如果耶稣也说，如果你爱我，如果你爱我，如果你相信我是你的神，我是你的王，如果你真的相信我，你会遵守我的命令。”有没有？奉耶稣的名。所以很多人真的，他们很可惜，是因为他们都停在前半段。他们说爱，他们说他们相信，他们说他们知道，可是后面那一段，他们没有办法完全接受，没有办法完全接受。一样在约翰一书第1章第2跟第3节，这边他说：“我们若遵守他的诫命，就晓得是认识他的。” Amen。不只是知道他的名字而已，你要照着他的话去做。第2章第4节他说：“人若说我认识他，却不遵守他的诫命，便是说谎。” Amen。也是说谎的。他说真理也不在他们心里。Amen。所以不是只是认识，不是只是认识，不只是了解，你必须要顺服。Amen。奉耶稣的名。回想在出埃及记那个时候，神怎么带领以色列人离开埃及？他用什么方法？神说：“你们要去杀一只羊，之后呢，把他们的血涂在门楣上、窗上，有没有？就是这样子。”好，神的话来了，那人觉得怎么样？为什么一定要杀一只？我们家没有钱，难道不能够跟人家分享吗？或者说，为什么一定要涂在门上？我不能涂在其他的地方？我们会问，可是说实在的，救恩的计划是神在定。奉耶稣的名，哈利路亚。所以一样，为什么我们要走得救的途径？为什么我一定要奉耶稣的名受洗、领受圣灵？就好像问说，你为什么一定要把血涂在门框上一样？这就是神的计划，这就是神的方法。Amen。如果你没有这样做，那很抱歉，不管你涂在哪里，没有用，没有用。奉耶稣的名。所以顺服是什么？完全的，完全的，没有借口，没有理由的。奉耶稣的名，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。不是选择你喜欢的。奉耶稣的名。所以你顺服福音，你会悔改。奉耶稣的名受洗，你受圣灵。感谢主。那我们说信心跟行为的关系，信心跟行为的关系。说到这个，我们会提到一本很有名的一个书信，叫雅各书。雅各书这边有提到一个最主要的观点，他说：信心若没有行为，就是死的，对吗？信心没有行为就是死的。可是你回想刚才保罗他说什么？他说：我们得救是本乎恩，因着信，不是出于行为，免得有人自夸。有没有？所以他们是怎样？互相攻击吗？所以他们是怎样？没有套好吗？没有。你要知道，神的话，圣经没有冲突。再说一次，没有冲突。Amen。雅各跟保罗，他们会写书信，都是出于神所默示的。Amen。奉耶稣的名。所以我们说，保罗强调的是什么？刚才我们说保罗强调行为，他说我们得救是因着信耶稣，并非因着行为。这个行为是出于自己，自己觉得我能够做什么就能够达到，
就能够收到，就能够赢得，就能够给，就能够领取。保罗说：“你没有办法凭着你自己的行为，然后得到一个救恩。不是因为我们自己的观念，不是因为我以为可以这样子，我以为可以那样子，没有。Amen。那另外，雅各又说的是什么？雅各说，叫人得救的信心，当你相信的时候，你一定会有表现。你了解我的意思吗？你一定会有表现，一个是前面，一个是后面。奉耶稣的名。当你有信心的时候，一定会有行为，这个行为是出于决心，一个很积极的信心。奉耶稣的名，哈利路亚。所以在希伯来书实际上有提到很多的见证，也提到好像很多见证像云彩一样围绕我们。这些见证人在旧约也好，在什么时间也好，他们为什么之所以而且有这个见证，都是因为他们有相信，然后有行为。这就是说亚伯拉罕的信怎样？他说他离开了本族本家，然后到神要他去的地方，他不晓得他去哪里，他凭着信就离开了。另外还有以撒，他提到关于很多的人，雅各、摩西，因着信，他说他就怎样，他就轻看了一些羞辱，甚至于连妓女拉合，他也因着信会有一些行为表现，对不对？奉耶稣的名，这些都是因为你开始收到，你相信了之后，你会有一个决心，这个决心会帮助你有一些表现。所以我们说，这些表现是什么？悔改，悔改是一个表现。是 ，Amen。在哥罗西书第2章第6节，他说：“你们既然接受了主基督耶稣，就当遵他而行。”Amen。在他里面生根建造。信心坚固，奉耶稣的名。所以我们说，信心一定会有行为。悔改是不是一个行为？悔改是一个信心的表现，它也是一个顺服的表现。人必须要有信心才能够悔改。如果没有信心的悔改，那叫做什么？叫后悔。我们很会后悔。可是如果你真的要改变的话，必须要有信心，必须要有信心。人必须有信心才会悔改。如果人认为而且自己都没有错，自己都对，那我跟你讲，他不需要悔改，他不会悔改。奉耶稣的名，如果他觉得好像他走的路是正的，他不会好像考虑其他的，我念到心的义，心的义，有没有？可是信了才悔改，还是悔改了之后才相信？这个又是另外一个疑问。奉耶稣的名，当你听到神的话，好像最初的信，我刚才提到有一个最初的信，让你相信这位神有一位神能够帮助你。然后当你收到一个全备的信心的时候，回应圣灵的吸引，你才会接下来走得救的途径。奉耶稣的名。所以当我们信心创始也成终这一位耶稣，为我们打开了一个门，在前面，他开一个机会的门，让我们可以到他的面前。可是当你完全的接受的时候，他会给你力量去走一个决心的路。奉耶稣的名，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。OK。所以悔改是一个信心的表现，那受洗是不是也是一个信心的表现？有没有？受洗。马可福音16章16节，信而受洗的必然得救。耶稣说：“信而受洗的必然得救。” Amen。当然，我们都有受洗的经验，而在你受洗的时候，你是信相信，你不是随便，对不对？要不然的话，那个只是个仪式，只是我把真理弄湿而已。Amen。你要相信，当你从水里起来以后，神已经把你的罪遮盖。奉耶稣的，如果你没有相信，你没有先悔改，我跟你讲，
你受洗，这只是一个过程、一个仪式而已，它没有在你生命里面有任何的意义，没有任何的意义。那我们看早期教会有很多的记录，关于他们受洗，都提到他们听到神的话，他们开始有个反应。不过我们刚才讲的那个狱卒，他们一家人，甚至于像是哥尼流，还有那个什么古时的太监，他们都是因为听到一个神的话，他们心里有一个决心，他们说我们要受洗，奉耶稣的名，奉耶稣的名。那信心跟圣灵，领受圣灵，是不是一个信心的表现？如果你没有信心的话，你会领受圣灵？不会。不是你一直求就会。奉耶稣的名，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。因为给圣灵的不是我们自己，也不是那个为你祷告的人，是神，奉耶稣的名。所以相信，为什么这是一个信心的表现？因为你会相信神能够给你，而且相信你会领受，你要领受。在约翰福音第7章第38跟39节，这边耶稣说：“信我的人要从，又如经上所说，从他腹中要流出活水的江河来。” Amen。耶稣这话是指信他之人要受圣灵说的，因为那时还没有赐下圣灵来，耶稣尚未得着荣耀。用耶稣的名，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。耶稣他说会从你们的腹中流出活水的江河。可是你必须要先相信，必须要先相信。那彼得的教导，刚才我们有提到，在彼得前书，在使徒行传2章38节，他说：“你们个人要悔改，奉耶稣基督受洗，叫你们罪得赦，就必领受所赐的圣灵。”当你要知道，前面每一个步骤都必须要包含着信心。你悔改的时候，你也必须要包含信心，相信神会赦免你。你受洗的时候，包含信心，同样因着信心领受圣灵。奉耶稣的名。那这边保罗他有问几个门徒一个问题，他说：“你信的时候，你受圣灵了没有？”在信的时候，你受圣灵没有？以弗所书第1章第13节，以弗所书1章第13节，他说：“你们既听见真理的道，就是那叫你们得救的福音，也信了基督。既然信他，信就受了所应许的圣灵为印记。”奉耶稣的名。所以真的每一步都是有关联的，每一步都是有关联的。从最初我们开始看什么是信心。信心是你相信，你必须要有反应，有行为。什么是行为？悔改，奉耶稣的受洗，领受圣灵，都跟信心有很深的关系。奉耶稣的名，哈利路亚。所以当你在教导人的时候，你必须要了解到他们需要什么，他们现在真的要走哪一步，真的要走哪一步。奉耶稣的名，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。所以我们说，神无条件的把救恩赐给世上所有的人。然而，只有那些向神表达出信心的人，他们才会得救。神爱世人，甚至将他的独生子赐给他们。耶稣他说，他没有说神爱某些人，可是不是每一个人都能得救，只有那些愿意表现出来他们信心的。有没有？奉耶稣的名。所以神呼召人到他们面前，他会改变这个人的意念还有方向，就所谓的悔改。那洗净他们的罪，就是受洗，而且他也会居住在人的里面，也就被圣灵充满。奉耶稣的名。所以你开始，如果越深的去了解关于神的计划，你会发现这是一个很完美的计划。因为从一个行为的改变，跟过去的部分来说有一个断绝的样子，而且未来
有一位宝贵神会帮助你，会一直跟着你。奉耶稣的名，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。所以我们说新生命，一个小 baby， 他有了新生命，不是只是在当下而已，他必须要生活，也必须要靠着什么生活？一定要靠着一些人喂养。在属灵里面，你必须要靠着圣灵，不断的加给你力量，让你可以有生活，慢慢的成熟。奉耶稣的名，哈利路亚。那我们提到关于一些解释，关于承认、相信还有得救。有人会举这个经节，他说好像重生，它是很简单的。如果你要得救的话，罗马书第10章第9跟第10节，我们要一起来看。罗马书第10章9跟第10节，他说：“你若口里认耶稣为主，心里信神叫他从死里复活，就必得救。因为人心里相信，就可以称义；口里承认，就可以得救。”有没有？耶稣的名，有没有？对吗？这是对的。所以有些人他会说 ：“OK， 我就是承认耶稣是我生命的救主。”所以他们会有觉知的时间 ，OK， 他们承认，那之后呢，好像没有别人，口里心里相信，口里承认，对不对？你要知道，这个部分在圣经里面是对的，可是你要从它前头来看，还需要什么东西？我们不能够只从一个经节里面去好像去认定说它就是全部，你懂我的意思？如果你只是口里承认，心里相信，你就可以得救吗？刚才我们看那个经节在雅各书，他有提到关于魔鬼，有没有？他说魔鬼他也有信心。他也晓得耶稣有复活 ，Amen。他不能够否认 ，Amen。魔鬼晓得耶稣有复活，他口里也会承认，他也必须承认，因为圣经上说，时候要到时候万膝要跪拜，万口要承认，而万口也包含他仇敌魔鬼，他们也要承认，也要跪拜。所以魔鬼他也晓得，也承认，心里也相信神只有一位，那他会得救。OK， 那我们又继续往下看，在同样的一整章节第10章第13节，保罗又提到说什么？保罗说：“因为凡求到主名的，就必得救，就必得救。” Amen。只要你求到耶稣，你就会得救。其他的还有吗？应该还有吧，应该不会那么简单吧？有没有？我们要看那个背景。保罗他写罗马书，他的对象是什么？是罗马教会，我们都知道。罗马教会他们里面是几乎是已经重生的一些信徒。他们在提醒，保罗在提醒他们，救恩的基础是不会改变的，而且他必须要相信基督，还有相信福音，公开向世界承认所信的。所以罗马书也有一个经文，他讲说：“你不要以福音为耻，不要以福音为耻。”那我们什么时候口里承认耶稣是主？第一次。就是在你求到主的名受洗的时候，奉耶稣的名受洗 ，Amen。还有当你说方言的时候，你是在称赞神为大，那个都是在口里承认 ，Amen。奉耶稣的名，所以不是只是单纯的相信，说我只要自己心里口里相信，口里承认这样就好 ，Amen。人得救都必须要相信，可是相信也包含着顺服。
有个经节在以赛亚书第20章第13节，29章第13节，以赛亚书29章第13节，这边讲说，主说，因为这百姓亲近我，各位注意看，他说他用嘴唇尊敬我，心里却远离我。Amen。他们敬畏我，不过是你受人的吩咐。所以你会发现说，他们有不同的表现。他们虽然在口里在承认，他们有在敬拜，他们有在赞美，他们有在讲道，可是他们的心在哪里？他们的心在哪里？有没有奉耶稣的名？哈利路亚，有个距离，有没有？心口不一，说心口不一就是这样子，奉耶稣的名。真正，如果你要得救，你要呼求，必须要发自内心一个诚实的呼求。耶稣，我相信。耶稣，我需要。所以亚拿尼亚也鼓励扫罗，就是以后的保罗。他鼓励他说：“为什么现在你有什么单言呢？求告，起来！你要求告他的名，而且不只是求告，你要受洗，这样洗去你的罪，奉耶稣的名。所以不要只是停在关于口里承认的部分，口里承认很重要，心里相信，反而口里就会承认。可是你要知道，你必须要有行为，你要带领他一步一步的继续往前，不要只是停在那里。如果人有疑问的话，你必须要给他一个答案。为什么？而不是只停在这里。奉耶稣的名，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。所以我们说，唯一救恩的计划，虽然历经不同的时代，我们来说从良心时期、律法时期一直到恩典时期，神跟人相交的方式不一样。可是人类预备的救恩计划，自始至终只有一个，而信心从以前到现在都是那个关键，都是那个关键。我们奉耶稣的名。所以耶稣基督的死，为所有世代的人付上一个赎价。罗马书3章25节，而神设立耶稣作为挽回祭，是凭着耶稣的血，借着人的信。所以耶稣，神他有做他的部分，可是我们人，我们要做我们的部分，是我们的信心。所以借着人的信，要显明神的义，因为他用忍耐的心宽容人先时所犯的罪。我们奉耶稣的名，哈利路亚。所以到底人必须要做到什么？我当怎样行才能得救？有没有？神有他的部分，我们也有我们的部分。有没有？神有声音呼召你，要吸引你，可是我们有，好像有权利，我们有义务去反应，去回应他的话。有没有？奉耶稣的名，哈利路亚。所以在旧约时代，如果要得救，你必须要遵行神所立的一个献祭的制度。我们有提到，献祭就是你每一年都必须要献上一个祭物，而且不是你自己到神的面前，你必须要交给祭司，让祭司来跟神面对面。奉耶稣的名，哈利路亚。可是，在新约的时候，我们都知道那个幔子裂开了，人可以直接坦然无惧的来到施恩的宝座前。在新约的时候，如果你要得救，我们必须要完全顺服耶稣的福音。耶稣的福音，这也是我们下一课提到关于什么是福音。什么是福音？福音就是指耶稣的死、埋葬，还有复活。OK， 所以最后结论是什么？最后结论我们来看，他说恩典是说重生是神无条件的礼物，不是我们赚取或配的。信心是说，我们得到重生，完全是因为信靠基督和他的福音。对神的真正的信心，必定包括对神话语的顺服。奉耶稣的名，哈利路亚。你的信心会带来一个行为。
所以得救的途径，悔改，奉耶稣的名受圣灵，这所有的一切都是一个决心而来。我们感谢主，哈利路亚。所以我们我们是上到几分？8点。哦，那还有10分钟。可以问一个问题。好，那不然我们就先上到这边，有问题的话。因为我以前军中有个同事啊，然后他说他有受洗，但是他们教会的洗是那种洒水的那种礼。然后他在问我说，受这种洗算不算真正的受洗？他需不需要再去受那种浸到水里面那种？我是有跟他讲说，因为浸下去就等同于是埋葬的意思。